伴随着道路建设的高速发展和经济活动的往来频繁，道路养护管理可谓极为重要。养护不到位，直接影响的是行车的安全性和市民的幸福感。那问题怎么解决呢？我们的记者也有话要说。2020年9月、10月，海口集中暴露出的道路坑洼问题，直接展现的就是养护部门的日常管理不善。首先，我们来回顾一下，针对多条道路出现坑洼的现象，在记者多次采访中，市政维修部门多次给出了持续雨天的理由，但很明显，这是一个借口。我们海南雨天本来就多，在道路养护的时候，如何防止积水带来影响，应该是一个重要的功课。事先预案不到位，坑洼出现了，道路巡查也没有及时跟上，直到车辆各种爆胎，市政等部门才去维修，这已经属于亡羊补牢。道路坑洼成为了久治不愈的城市病，当中还涉及很多原因，诸如车辆超重碾压、道路年限已久、部门之间互相推诿责任、小补而不是大修等等。但这本身就是相关主管部门应该去想办法解决的问题。摆问题谁都会，但是解决问题才是关键。不是有那句话说吗？只要思想不滑坡，办法总比困难多得多。另外，从更高的层面来讲，市政设施完不完善、公共服务质量好不好，不仅反映出相关职能部门的管理水平，还代表着政府形象。从这个意义上来讲呢，道路养护工作急需全面问诊、未雨绸缪，建立长效机制，才能全面提升管理水平。要知道，养护的是公路，但保障的是安全，温暖的是民心。